闭眼睛的，闭眼睛，你再闭眼睛就开很小了。不小心弄到了，快点！我刚刚弄到了，不小心的。我想张开眼睛。再次闭眼睛，很酷了。睡觉了，你想睡觉了，你要弹到还有五分钟啊，弹一个钟头啊，刚好一个钟头啊。好吧，张开眼睛吧，不然我会睡着。好啊。所以可以不看书了，是不是？你看，只有弹的很难的给我听吗？那是哪一本？这一本是不是？啊，是很难的那个吗？好了，你先弹这个，先弹这个还是这个？这个好。解决，对不对？厉害！刚才好像就有一个人在充满了准备行李。对，然后好听着都好紧张，对不对？好，这一首，再来一次，这里啊，再来一次，来。战斗
好像那个胡子的那个西瓜。嗯，好来。这是西瓜，然后是胡子。嗯。跟我们戴眼镜。说都会弹的，对不对？就现在这一首，其实弹的不是很顺，对不对？不过刚才好像有成功。对，所以我们再练习这首。成功，小成功。小成功，差一点点。来，我们再练习这首，明天要弹的，对不对？成功。哈哈哈哈哈！来，小成功。好吧，你说你要做这事要面对镜头，结果还没讲，你就自己跑去跟镜头那个。好啦。小成功。快点，再一次，再一次。下周感觉好。下巴，我贴下巴。是西瓜，那我是胡子，但是我自己都不像胡子，因为我没戴眼镜。